干完活回来了，现在把东西收拾，今天看看我都捡了什么宝贝。啊，你就是 take off the pot first。哎呦，看我老公每天回来，就是说干完活，只要干完活回来，他的机器只要用，他就要给他清得非常干净。What are you doing, honey?你看，它都要擦得很干净。你脏。在我老公干活的时候，还没有空搬我宝贝的时候，我给大家晒晒这两天我捡的东西。看这个小花瓶，这就像这全部都是捡的，这全部都是捡的，但是呢这已经捡了很长时间了。这个小吸尘器是我上个周六干活捡的，像这土，这全是我捡的，全是干活捡的。耶，我说今天呢，哈，是我们去一个办公室，然后呢，他们是卖房的，现在他们的房子全部都卖掉了，这个办公室现在要撤了。所以说呢，哈，明天还能捡一些垃圾回来，然后呢，他们这些东西，然后呢，你看这两个大花盆，这一个花盆买估计要50块欧币。And you take that two there. Take that two. 看这两个花盆多好。这两个花盆估计这两个花盆买下来，大的要50，小的可能也得30-40，就是总共下来要70-80块钱欧币。Okay, honey, my one. Careful, that's one broken, honey. Careful.Lock the door. Put the, no, don't lock the door now. Put the handle in for the machine. Yeah. Oh, I tell you, this broken because too heavy. 哇塞，我家花盆，说句良心话哈。说我一个没买是瞎亏的，我买了两个，这个是我买的，还有楼下一个这个白的。现在给大家晒晒我今天捡的酒，我老公不让我捡，但是我捡回来了。好，我一会儿上网搜搜这多少钱一瓶，看。这两瓶是葡萄酒，这是啤酒，这瓶酒好像是去年不是捡的，这个瓶酒是去年我干活的时候客人他要搬到雪梨去了给我的，后来我上网一查，这一瓶酒也要好几十块。我现在上网查查，一瓶要多少钱？哦，好，找到了。Yeah, it's this one. See, that's $24. See, that's 2015, but that's is 2018. You know, that's
See, that is this one. 我找到了，这一瓶呢是13块，13块一瓶，12.99块，另外一瓶是24块钱。你说说，像个澳洲人这么好的东西，他们就不要了，就随便送给我们。See what's how much you pay for this deal, honey? It's exactly this one, honey. 你看这个啤酒。I think that is $50 for six or four. 这一瓶啤酒。Ah, for a carton. How much?For a six pack of those, $16 to $20. Oh, no, $14. $14. 嗯，这个啤酒这六瓶就是14块钱。For six, isn't it? Yeah, six. It's all right, find, isn't it? Yeah. 这么好的东西，他们就不要了，就扔了它。哎，我就把它拿回来了，我们还能喝。是啊，你可以有 drink? Do you want drink? I'll have them when they're cold. Yeah. Okay. Okay. 我老公会喝的，偶尔的喝一杯。